汉哥觉得呢？好像大家都知道吧。啊，我有点不，我不知道。不是，你要知道什么？我们想要知道你会不会跟现任坦白之前的那些，就是比如说你交往过哪些前任啊，以及一些交往的细节啊之类的，会吗？他一定知道，我肯定会说。但是如果就是说，我会跟他说，就有些东西其实你不知道是好的。也是特别恋爱啊，就是当你跟他说太多的时候，他内心会有一个障碍，然后他会比较。对对，他会老想这件事儿，那会成为他内心的一个就假想敌，他会开始代入自己。对，然后就是说为什么你曾经可以对他那样，但今天不能对我这样。对，不是，你举一个例子，北京你想要去的地儿其实就那么几个地儿，对吧？然后你跟他说完了之后，你没有好好的开发新的地方。哎，我们中国大好河山，何止北京上海，我们现在有很多很小众的旅游景点是非常好的。还可以去成都开开卡丁车。对，可以去成都，因为卡丁车是吧，你不好好开发。对。